大家好，大家午安，欢迎收看《前进新台湾》，我是许贵雅。今天我们还是持续要来关注俄乌的情势。巴基列尼开战43天了，很多人都在问说，那战争什么时候能够结束呢？北约的秘书长史托滕伯格他的看法是这样的哈，他说这个战事可能会拖好几个月，甚至是好几年。北约的部分呢，必须要预先来做好准备。而北约的外交部长会议上面他们讨论的这个核心的议题是什么呢？就是要更多军援乌克兰，尤其是呢，在俄军他们被发现在布查的屠杀事件之后，更是让西方的国家真的是非常的火大。欧盟非常多的国家48小时之内驱逐了200多名的俄罗斯的外交官，把我的立场摊开来告诉你说，这个是不容许的。布查事件未来历史上应该也会好好的记载一番，这将会是俄乌战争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转捩点，因为西方国家不只是赶走了外交官，更是加大对乌克兰军援的力道了。我们要继续来看的是关于基辅近郊这个城镇布查。好，我们看到是因为乌军他们收复之后发现说不得了了哈，怎么这么多的尸体，而且都是平民的尸体遍布在马路上。俄军的这个指挥官他叫做欧莫别科夫，因此呢他又有了一个称号叫做布查屠夫。欧莫别科夫他整个部队呢才刚刚离开了布查，但是这个任务蛮特别的哈，立刻又转往了哈尔科夫的前线去打仗，究竟是为什么呢？乌军这边呢，他们就有一个分析他们认为说，哎呀，这个高层可能有意让这一支部队战死沙场。如果你战死沙场的话，那你就不可能有机会来活着来受审喽。所以是不是这样一个原因呢？还有再来看到的是俄军他们的行为真的不像军队，反而像是土匪。而乌军的部分呢，我们来看到这边有释出这个画面如果你看到这个动态画面，看起来很像是游戏的 game 一样你不要以为说叶问一个打十个，这是在怕的你啊！我跟你讲，架杠一个打十个出现了这是一台乌军的坦克车，它以一敌十。好，我们会问，那乌军究竟是怎么办到的呢？稍后分解动作，我们好好仔细来做一个说明。我们再来补充的部分是有关于军援，这么如何来做加大呢？传出来是英国的国防部他们正在研议的是要送乌克兰装甲车。那项目的部分呢，包括这个名称是蛮有意思的考虑要援助的是叫獒犬，獒犬的这个部分它是防护巡逻车，还有豺狼的部分呢，豺狼它是装甲车。好，这些车辆名称这么样的就是跟动物有关又蛮威风的，到底性能是什么运用又是什么，稍后来揭晓。还有是美国在3月中的时候宣布要提供的是弹簧刀的无人机，我们之前也有介绍过，来跟你说，今嘛这个弹簧刀无人机已经送到乌克兰了。美国的五角大厦官员透露说，其实早在开战之前美国应该是圣侯尊尊早在开战之前就已经有一批的乌克兰的士兵为了要学习这一个弹簧刀无人机，他们是直接到美国去接受训练的而不是说之前讲什么在这个波兰不是这个样子美国现在不能讲的东西他也讲出来给你看了。那么战事的延伸的部分呢，要怎么样进一步来做制裁？我们看到是美国他们呢，在昨天是宣布说，对俄罗斯总统普丁还有是他两个已经成年的女儿这个部分呢，也要来进行相关的制裁。突然我们看到是，当然这个俄罗斯的高官普丁他放下了的战争罪，有帮凶嘛？高官就是帮凶。好，高官的部分呢，包括是俄罗斯的总理米苏斯金，还有俄罗斯的外交部长拉夫罗夫，以及普丁的亲信梅德韦杰夫也都被列为在制裁名单当中。还有另外的部分呢，来看到是欧盟对于这个俄罗斯在石油之外额外的部分呢是加码实施是煤炭禁令。好，本来说一年价值大概是40亿欧元40亿欧元，约合新台币是1250亿。好，欧盟国家现在他们也表明煤炭的部分有禁令，他们也是不买的。不要小看这样的一个制裁工具被制裁的苦果中国之前有轻轻的尝到，是在美中贸易战的部分尝过了一些。美国的财政部长耶伦他提醒是，一旦中国对台湾采取侵略行动的话，美国准备会运用一切的制裁工具来对付中国，就好像我美国跟我们的盟友在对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发动的制裁一样。好，就在这样的一个时机点呢，我们还要看到是美国的众议院的议长佩洛西传出他在访问日本之后打算要取消原本是要去韩国的，他这个行程可能不去了，改访问台湾。好，这将会是暌违25年第一次美国现任桃园市长的提名为什么国民党会出现所谓的小强之乱？罗志强杠上了党主席朱立伦什么鱼死网破你可以看得出来放话非常多。朱主席他的威信可以说是荡然无存。一个党他的提名机制
居然没有制度可言哦。但是我们看着看着，又觉得搞笑的事情出来了。罗志强他又喊出一个新的目标哈、哦，他说要百万人进军抖音，然后证明说，哎，我罗志强我是很强的，我不弱。阿姆格里卡凯公，那罗志强为什么不干脆哈、哦，他改行当网红就好了，不就解决问题了吗？喊出抖音百万人进军，跟他选举究竟有什么关系呢？好，今天我们开始讨论之前，先来介绍来宾。首先欢迎的是资深媒体人钟年晃，贵阳好，大家好。好，欢迎也是资深媒体人王瑞德，贵阳好，大家好。好，接着欢迎的是财经记者姚慧珍，贵阳好，大家好。以及我们欢迎前民进党的高雄市党部的执行长林志成，贵阳好，大家好。还有欢迎政治评论李正浩，大家好。稍后还有国民党的桃园市议员黄敬平，以及国防大学的政战学院前院长余中基会加我们讨论。我们今天呢，在等待 CDC 记者会的同时，我们先来看一个最新的消息。来看到的是，俄罗斯现在呢，慢慢哈，他已经撤兵了哈，在基辅的部分，他往外面去。可是重点是，他要把攻击的火力转到是东部的这个顿巴斯地区。那么大家也会好奇说，整个战争到底要打多久？新的预判出来说，过了高位，克林姆尼亚可能要好几年时间。我们一起来看，多架战机划过上空，伴随多发炮弹落地，毫不留情攻击乌克兰东部的顿巴斯地区。骇人场景持续上演，俄罗斯把火力集中转往乌东地区，双方爆发激烈交火。乌克兰东部水深火热，基辅警告东部居民现在必须立刻离开，否则将面临死亡威胁。而首都也没大意的本钱。Absolutely, they will come back. This is capital. If they will have success in the east and the south of the country, they will come back. 但随着战事范围缩小，外界却分析时间恐怕越拖越久。But at the same time, we have to be realistic and realize that this may last for a long time, for many months, for even years.This fight is far from over. Here's the point. This war can continue for a long time. 美国和北约口径一致，也表达盟友力挺乌克兰的决心。但这样拖下去，到底该如何收场 ？Right? Are you prepared to keep them pinned down for the rest of your life? You may not have the resources to do that. So the French could not hold on to Algeria.After 20 years, we left Afghanistan. 若沦为持久战，虽然历史上来看对入侵者来说较为不利，但过程中牺牲的人命对两国来说都难以承受。三立新闻时装报道。好，看起来持久战是打定了哈。我们先来关注有关于这个俄乌战争的部分哦。来，先请教正浩。正浩的部分我请教哈，因为我们其实关注整个相关的局势非常久的时间了哈。那也看到是北约秘书长他的这个提出来的示警哈。他认为几个月甚至是几年的时间，我先这个部分请教你怎么样来看。我礼拜二就在这边说了，未来乌东会变成乌克兰跟俄罗斯的缓冲区，这场战争会增加非常非常长的时间，因为原本北约他们想的是把乌克兰变成北约跟俄罗斯的缓冲区，但是没想到乌克兰这么厉害，把整个俄罗斯军队都打退，压缩在乌东。那这场战争缓冲区如果在乌东的话，那就可以打很久很久。我先跟大家讲整个战争的全貌。你看，好久没看到这个，整个北部从基辅、从苏梅、从切尔尼戈夫全部变成蓝色，蓝色意思就是乌克兰收复的地方，然后俄罗斯的军队全部往北撤，所以现在整个北部战线已经完全就在乌克兰掌握之下。现在呢，南部战线乌克兰也有可能反攻回来哦。赫尔松是现在最重要的，因为尼古拉耶夫对于俄罗斯来说一直打不下嘛，对不对？扎波罗勒是核电厂，可因为你打下一个核电厂没什么用，从周遭没什么事情。如果呢，赫尔松能够被乌克兰拿下来的话，南部战区也几乎就可以吃下，因为这边赫尔松拿下，他可以去包抄马利波，变成是乌克兰俄罗斯要撤军嘛。所以赫尔松其实大家如果记得的话，是战争一开始哦。第一个被俄罗斯拿下的南部城市就是赫尔松，也是唯一一个比较持久拿下的城市哦。那赫尔松呢？其实对于俄罗斯来说，他原本以为是十拿九稳的。赫尔松是第一个哦，亲俄的，它里面大概七成多人都讲俄语。第二个，它跟克里米亚半岛很近，隔一个海峡而已，很近很近，所以他们互动也很好。但克里米亚半岛原本呢，俄罗斯打过去的时候几乎没打，喜迎王师，他们也觉得赫尔松是这样。可是没想到打不下来，还记得吗？两个礼拜前出现卫星画面，是俄罗斯在赫尔松占领的机场撤军了，对不对？怎么直升机都飞走了等等的，那个时候就闻到反攻的味道，闻到反攻味道。结果今天最新的消息，乌克兰在赫尔松进行大反攻，用无人机
侦察定位后的然后炮击，哎，怎么听都像弹簧刀无人机，对不对？弹簧刀无人机不就是无人机飞过去，然后侦察定位，然后炮击吗？嗯，所以很有可能美国给乌克兰的最新的武器也用在赫罗斯，也用在赫尔松这边对付俄罗斯嘛。那你如果这边打下来的话，抱歉，乌东战场就变成唯一的缓冲区了。我们稍后再来看这个俄乌战争，我们先来关心 CDC 的记者会，一起来看。午安哈，那首先跟大家报告我们今天确定的病例哈。大概这波疫情以来那今天的本土案例是最多那可能在这样的观察很多的一些传播链看起来还会再往上升今天本土案例有382例境外移入有149那落地裁检78居家检疫裁检71那昨天入境的哈，要裁检27班哈，那是一检查了1609人，那阳性的人数有78人，那百分比是4.85%，哈，在维持在中间。我们大概现在落地裁检，如果这个落地裁检大概都将近有5%了哈，4%多到5%之间。那今天的早上有348人进来哈，那检阳性数是3哈，那百分比是0.86。那整体来讲哈，就维持在382例里面，有19个县市都有了哈。那比较多的哈，当然比较多的像台北87、新北110、桃园28、台中4例、台南5例、高雄59例，那新竹市41例，基隆市抱歉哈，基隆市41例，新竹县7例，新竹市3例，苗栗彰化各1例，云林2例，嘉义县8例，屏东县5例，宜兰县2例，花莲县16例。金门县2例，不过金门县这个都是上次去金门的两位他们的接触者，那时候就框列，那两位是阴转阳哈。那这里面当然有很多的不同的来源哈，不同的传染源哈。那比较在这段时间被我们注意比较多，大概有几波就是有这个娱乐圈的哈，相关于从基隆。基隆、高雄这都是在娱乐圈里面相关的一些传播。那另外这一段这几天也看到说有几个军营也有这样的一个感染者这都要提高警觉，特别要注意的。就像他们自己有公布名字高雄的名字嘛，就好像这个我们引用高雄他们的一个他们做的一个群聚相关的一些群聚事件，几个场所它有相连的那就是有一个中间有一个传播者，那不过人数也蛮多的，大家也看到从基隆一开始的小吃店，那还有以往我们的经验，其实在这些相关的娱乐场所里面传播起来是非常的快。因为大家相聚的时间比较长，那口罩各方面也没有办法完全的戴好，所以这传播起来速度算是都很快，所以这要特别的注意。那在其他的县市也有像，花莲这有一个在 pub 里面那有几个地方都有这些从业人员的染疫，所以大家也特别注意。那要出入这些场域，当然疫苗一定要打好，这是规定。三剂要打满，那另外呢，自己要特别注意不要太过近距离的接触，那口罩要戴好，勤洗手，这些都是基本要注意的了。
我们现在统计，从1月1号统计到现在，哈，那轻症无症状的2337人，那中重症的人没有增加，哈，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的轻症跟无症状的比例是99.79%，99.79%。那陆续在北部，哈，北北基桃这边陆续。在专责病房陆续在开设中，所以现在的总床数有4311，空床有2855，所以空床率是有66.2%。中央集检所还是维持一样，但是陆续在清空，所以现在空床率也稍微增加，是48.5%。那很高兴在新北新北动作很快，从那时候开始要做加强型的防疫旅馆，他现在已经开了一家。三重的一家大概100多间的房间，所以陆下现在已经有我们的空床率有24.9%。不过在是大概因为大家每一个防疫旅馆要清空移出，这要一点时间，所以陆陆续续会展开。那三重这算是我们在上次公布之后，首先开设的。前一段时间，我们大家都有注意到，从越南入境的阳性率有一段时间特别的高，特别高。那在上面，所以我们跟这个越南航空这边大家也来协商，所以我们是今天本土是加382例。不过呢 ，CDC 也跟我们提供了一个数字，记得之前在1200多、1300多例这一阵子以来的例子的时候，当时提供的轻症跟无症状是99.76%。不过今天新的数字呢，轻症到目前为止是99.79%，这个数字其实蛮高，也就是说重症比例是偏低的。好，回过头来我们讲这个俄乌战争的部分，正好刚刚要补充完最后刚刚讲到这个北约。他们的评估是柯林爱帕古拉当哦，哎、欸、对，因为我刚刚讲完了嘛，你整个北部战线结束了，南部战线在大反攻，那你唯一战场就是限缩在乌东嘛，对不对？可是限缩在乌东的时候，我觉得与其听北约秘书讲说战争会持续好几年，你不如听听看五角大厦发言人科比怎么讲的。五角大厦发言人科比说，乌克兰绝对能赢得这场战争，他用绝对两个字哦。五角大厦对于战情的评估相对会比较保守一点哦，因为他不需要做大外宣，他跟泽伦斯基不一样，他其实就是就客观的条件来发表客观的事实。他用绝对两个字，他是有非常多依据。他说，第一个，俄罗斯在这边做的所有战略目标都没有达成，基辅没有打下来，然后呢，南部的这个马利波没有打下来，然后呢，哈尔科夫没有打下来，泽伦斯基没有流亡，没有成立伪政权，甚至没有到我们后期讲的嘛，普丁企图通过涅伯河把乌克兰分成乌东跟乌西，也都没有达成。他说，在普丁所有的目标都没有达成的前提之下，如果最后结果是在乌东打这么久的话，那你也没有达成呢。如果普丁一开始只打乌东的话，这两个地方会投降的哦。可你打到后来，大家没得谈的嘛。因为对于我来说，我看到布查已经杀成这样的话，我不可能再把乌东给你嘛。还记得泽伦斯基对于谈判的态度吗？最一开始他说我北约可以不参加，后来中间就说我北约不参加，但我要参加欧盟，稍微硬一点哦。再就说，那我克里米亚跟乌东可以谈。再来就说，也不是不能谈，但是你这些东西我要先公投，最后就说我寸土不让。那越打越硬呢？一般来说，被侵略的国家是越打，条件割越多哦。因为想要赶快收拾战场，不要再打下去了。清朝以前就这样嘛，对不对？泽伦斯基是越打态度越硬，从一开始的克里米亚跟乌东可以谈，到寸土不让，表示泽伦斯基就是要把这个战争限缩在乌东嘛。所以对两个人讲都对，北约秘书讲的对。确实战争会延长很久，因为如果都在乌东这样打的话，就单打双不打嘛，跟以前一样，就是打到最后就变没有真的在打仗，就是大家打个意思打个味道。第二件事情呢，美国五角大厦发言人科比说的也对，就是说如果最后战场限缩在乌东的话，那等于是乌克兰赢了嘛，所以两个人都对。那重点来了，因为布查的事件让全世界的态度都在反转。现在我们看到两个很重要的态度，第一个是教宗表态，第二个是印度表态。你要知道，教宗对于很多事情是不太方便表态，毕竟神爱世人啊。可这件事情呢，教宗昨天是在一群乌克兰的小朋友面前亲吻一个来自布查的乌克兰国旗，这个
意味就很重哦。然后他就直接说这边是战争罪。那教宗其实我坦白讲，在西方世界是非常多人的精神的领袖，这件事情会加强什么？西方世界援助乌克兰的态度。另外一个是印度，印度因为是不结盟嘛，他武器跟俄罗斯买，跟美国买。印度现在呢，也表态了。那未来压力更大的时候，印度如果没办法继续跟俄罗斯买天然气、买石油的话，俄罗斯会断金源嘛。所以整个局看起来啦，长期来看，确实对乌克兰越来越有利。更遑论哦，现在俄罗斯被全世界唾弃，欧盟刚谈了嘛，48小时之内赶走了206名的俄罗斯驻当地的官员。换句话说，未来连谈都不谈呢。以前打仗的时候，外交官员在保留一个什么对谈的窗口，现在完全没有嘛，我就叫你滚了嘛，叫你回家了嘛，就表示未来连谈都没得谈嘛。而且今天有个新闻呢，我才发现俄罗斯人现在被西方世界讨厌到什么程度。俄罗斯的驻罗马尼亚大使馆有一个当地人，开车去撞这大使馆，然后呢把车子自焚，然后他说他要帮乌克兰这个讨公道，当然这件事完全不鼓励，可从这件事情可以看到，俄罗斯现在在欧洲就跟过街老鼠没两样。我们休息一下，稍后回来看哈，布查不是有一个这个屠夫指挥官吗？可是现在他又重新回到战场，难道是俄国刻意要让他战死沙场的一种灭口的计划吗？休息一下，稍后回来。在广告前，正好帮我们整理，包括这个是北约讲说会打很久，然后呢五角大厦告诉你的是阿姆哥胜利会是乌克兰的。我们进一步再看了，那下一个战场会是在哪边呢？这一篇报道它根据的是这个CNN 他去访问的军事专家，那军事专家讲说有一个城市我们其实很少聊，叫做斯拉维扬斯克，可是重点在哪里？这个城市就是在乌东，他认为说是俄罗斯军队下一个入侵的目标。那我们再看最近这个如果你对战事有感兴趣，也可以观察一下这个新二期部队的军事杂谈，他翻译了乌克兰文，那这些内容是什么呢？乌克兰当局要卢甘斯克、哈尔科夫跟顿涅茨克这些地区的平民居民刮金造，当造立的造，因为几天来西方的情报部门跟基辅一直在担心说顿巴斯可能会发动大规模的进攻。来，瑞德哥，什么样的观察？各位看这张图啊，刚刚贵雅已经稍微跟大家解释一下哦。那么事实上呢，这个蓝色的这一边呐、就是包括首都基辅跟它旁边的几个城市苏梅等等啊，尼古拉耶夫等等啊，现在为什么都是这个颜色？因为现在乌克兰的守军几乎都已经收复。不过不要高兴得太早，为什么呢？并不是经过会战了以后收复，而是因为俄罗斯的主力部队已经撤退。撤退了以后呢，他往北到上面的白俄罗斯进行这个整补啊，一部分的人现在已经往东往这个方向前进了。那么为什么今天这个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呢会警告在顿巴斯，其实所谓的顿巴斯是包括顿内茨克、卢甘斯克的绝大部分，而包括这两个地区等等啊，赶快那老百姓赶快撤离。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一旦那么他们现在迹象显示啊，那俄罗斯的军队呢已经团团包围。我最近这几天我一直用一个比喻，就是之前把拳头打出来，就以为自己拳头很有力，就到后来没有力了，没有力以后，俄罗斯发现自己不对，情况不对，把它缩回来啊，缩回来以后，我们就要非常小心。为什么呢？它可以出拳呢，出拳的力道就会增加了。然后呢，那么它现在几乎啊，把所有的重心放在乌东，也就是顿涅茨克跟卢甘斯克。各位要知道一件事。顿内茨克，我们都误以为说他好像乌东已经被这个俄罗斯占领了，没有，他只占领了大概60%左右，另外有40%的左右的这个辖区呢，是由这个乌克兰的相关的守护军给守卫着，而且在这一块顿巴斯这么大一块呢，他们把它切割成9个部队，用游击战的方式对付你大部队，让你不会找到找到我，避免正面决战，你把我吃掉。因为如果是在地面战的话呢，俄罗斯还是强过乌克兰，但是我用游击战。我用伏击突袭等等啊，就把你给干掉啊！今天最有名的一个画面就是我们大家觉得不可思议的那个画面嘛，是什么？12辆的这个俄罗斯的坦克跟他的这个装甲车啊，我都觉得不太可思议啊！为什么呢？竟然被一辆这一辆而已哦，一辆乌克兰的坦克，这个乌克兰的坦克的这个操盘手啊，这个车手啊，非常厉害。
它借由建筑物的掩护，那么在建筑物跟建筑物之间的空档在那边埋伏守候，等到你俄罗斯的坦克过来，正好进入它的这个射程啊，而且呢，那么一定打得到的情况之下呢，我砰了出去，听说第一发打到旁边，但是第二发开始 ，biang biang biang 打得一塌糊涂啊，紧接而来，俄罗斯发生一件事，这十几辆坦克车跟这个战车呢，就开始。没有目标的随便一直开炮都乱乱乱开炮就对了、嗯。那告诉你什么意思？我不知道敌人在哪里，我害怕，所以我就先这样子，我就先这样开炮，然后我就跑了。这以前常常是用来对付狙击手啊，因为我根本不知道狙击手躲在哪里啊。最后呢，也是造成了好多辆的这个坦克跟装甲车的这个失败啊。那也告诉大家一件事啊，那么更残忍的一个这个大战呢，即将在乌东地区展开。不过，你有没有发现？那么泽连斯基他的态度越来越强硬，他的态度跟什么有关系？跟来自于欧盟跟这个美国的援助有关系。因为自从俄罗斯在布查等地啊，那么屠杀平民，我相信还没有现在还没有出来的这个马利波的平民，可能也被屠杀得很惨。这些相片跟这些资讯全部出来了以后，欧盟跟美国的态度为之一变。本来泽连斯基那么迫切要了很多的坦克跟要了很久的这个战机啊，都不给，现在都给，包括来自于捷克用北约名义的12辆已经运进去了，紧接而来波兰也愿意运进去了，现在连米格29都愿意进去了，长城飞弹防御系统也愿意进去了。各位要知道，长城火炮跟长城飞弹系统啊，这代表了什么？代表的即将改写在俄罗斯上面呢所有的战局啊，因为表示乌克兰从此以后拥有完全不输俄罗斯的来自于空中跟来自于地面的炮火。所以这个为什么解释？那么美国的国防部长会说啊，最后的胜利真的啊，荣耀应该是归于乌克兰的。因为之前哈、防守比较多，现在拥有的武器陆陆续续军援进来是攻击的部分哦。但是刚刚瑞德哥讲到说哈、我们看那个俄罗斯的坦克哈、12辆嘛哈、那对上是乌军的这个坦克1辆，夜问一个打10个，那个是电影的情节哈、来，换给我补充请教一个问题哈、刚刚瑞德哥讲到是那个俄军，当他们被炮火这样子攻击过来的时候，他们欢迎啊哈。我其实我眼睛看那个画面哈，我看到画面当中，假设这一台是俄罗斯的，然后就是说乌克兰军的坦克车，它不是在一个屋子后面吗？它是在这边，可是它涉及的点啊，不是对这个方向哦，它是对那个方向哦，显然它完全就是说是。是盲的，他完全不知道说，敌人来自哪边、嗯。如果说在战场当中，哈、哪些有经验没为，会判断这么失准吗？其实坦克车虽然很大台但是事实上你坐在里面，你会发现它的视野并不如我们想象中那么宽敞、嗯，比我们一般开的车子视野都还要小，因为它四面都是装甲嘛，那可是俄罗斯会出现这种状况，基本上凸显几个问题。第一个，在那个战场上，空优是属于乌克兰的。哦，你觉得乌克兰那一位坦克兵的驾驶真的那么厉害，一个单挑12个吗？哦，叶问也没那么厉害、而且那是拍戏、而且他还躲在掩蔽后面。你攻击枪没看到，哎，告乌鸦，告乌鸦，可能有困难哦。对，所以证明他有空优、就是在空中他有一双大眼睛在告诉他说，来，某某某，许贵啊，你的左3点钟方向有一辆坦克，准备开炮哦，就把他打掉了。那俄罗斯的坦克呢？因为他根本不知道敌军从哪里来，所以通常有经验的战斗部队哦，当他不知道敌军在哪里来的时候，他不会盲目射击，因为你越射击，你就越暴露自己的位置嘛。因为你的炮一响，会有火光，那敌人就看得到你了。通常他们在不知道、不确定敌军位置的时候怎么办？先分散，找掩蔽物，然后慢慢把敌人的位置找出来，再想办法反击。所以俄罗斯那个坦克部队，他们那种反应代表什么？第一个，这些兵可能都是新兵，战斗经验不足，所以才会惊慌失措。一旦被炮击之后，我就拿着。这个大坦克的炮呢，开始拼命打，拼命打哦，希望乱枪打鸟。问题是你打的根本是反方向，怎么可能打得到？你的炮弹又不会转弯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说，俄罗斯的部队怎么会？一般坦克部队在地面移动的时候，你上方应该要有掩护，要么是无人机，要么是战斗直升机。因为坦克它在地面行走的时候，它很怕的就是像标枪飞弹那种来自高比较高的地方的攻击，所以你没有上空掩护的时候，坦克部队怎么会如此大胆的就在那边如入无人之境？你真的以为乌克兰都没坦克车吗？哦，所以而且你看，之前已经被标枪毁掉那么多坦克，他们还不怕，要证明这个战场指挥官也没什么经验，所以指挥官跟兵都没什么经验，这场战争就很难打得赢。哦，那乌克兰当然
他因为有精准的情资，他知道敌军的每一辆坦克车的位置所在地，他知道敌人看不到我，但是我打得到他，所以他可以很勇敢的掩蔽在那个建筑物后面，然后伺机就攻击他嘛。其实乌克兰在这一次战斗里面哦，我觉得这个美国的参谋联席会主席密利昨天在众议院听证会讲得很有道理，他说台湾其实可以去学习乌克兰这一次的战斗经验，包括他提到一点很值得台湾学习，他说在必要的时候，只要是适龄的，就是适合服役年龄的，不管男女，都可以得到武器，而且经过简单的训练就可以上战场。哦，台湾大概，我们这一层的男性基本上没有，女性就问题比较大，因为你们都没有当过兵，我们都当过兵啊，所以基本上你要给我们很短的时间，步枪大概都可以使用，没有问题啊。但是我觉得乌克兰这次很值得大家学习，很值得台湾学习，就是说他们那种全民奋战不懈的精神，而且你知道他们那种资源回收的精神哦，我今晚不是讲环保啊，你看这一台。这一台多管火箭车，这是俄罗斯制造的。对，哪里要捡得到多管火箭车啊？在喝本呢，这个资源回收。TOS-1A 哈，它叫做布拉提诺的多管火箭车，它是220毫米，然后24或30管的多管火箭，是苏联当时在1989年代哦，用 T-72 坦克车当底盘去改装做出来的啊。第一次亮相是在阿富汗，结果呢？这一辆多管火箭车不知道基于什么样的原因了就被俘虏了，车被俘虏，人没有被俘虏，所以乌克兰捡去，就乌克兰捡去之后呢，回过头来打伊久姆，直接把你轰。这个多管火箭车很可惜，就是说因为目前全世界只有俄罗斯这个国家在使用，所以他 这一车上面的火箭弹打完之后，不晓乌克兰可不可以马上 copy 出来再做一些火箭弹再装填回去，但是你就可以看到乌克兰他这场战争里面，大家都知道他所有的军事的资源远不如俄罗斯，但是乌克兰他这场战争里面把所谓的物尽其用，特别是把敌人的武器当作自己的武器来使用，这一点是发挥到淋漓尽致。从这个坦克车到装甲运兵车到电战车到多管火箭车，只要捡到手上的都是宝，而且这个宝呢不是拿来收藏，是回过头来去攻击俄罗斯。这个其实你想想看，当这个俄军被自己的多管火箭车打到的时候，你知道对俄军的那种军心的震撼有多大，你知道吗？他第一时间可能以为，没事，干嘛自己人打我？怎么发生什么事了？他第一时间可能会有这种反应了。所以我觉得这场战争虽然乌克兰资源比较不够，但是我觉得因为俄罗斯现在其实资源也不见得比乌克兰多，继续打下去，俄罗斯恐怕自己的资源会先耗尽。咱常常讲吼，打人就是不对。你怕人，你先怕，你得较吃亏吼，先出手的得较吃亏。像是威尔史密斯也道歉了吼，可能他演艺事业也受到一些冲击。可是我们来看，更何况是屠杀事件。来，静平哥，我们一起来看这个讯息吼。我们讲说布查的屠杀事件呐、这边有一个画面，我们做了四分割吼，就是有一个人呢骑着单车，卡卡达恰，然后他准备要到这个过弯处的时候，他其实还是下来用牵的哦。突然间呢，这边一个坦克就过来了哈，他有注意到有一个人在这边炮击了至少有两发了哈，最后发现说这个骑士已经惨死了，被射杀。那这个布查图夫呢，指挥官是谁哈？就是陆军第64独立的摩布旅的哈，这个中校他叫做欧莫别科夫。啊，不过我刚刚怪怪讯息在这边啦哈，这里呢讲说这一支军队呢，他们在4月4号哈，撤退，他们撤离到这个白俄罗斯的莫季里这个城市，然后呢搭了火车哈，又到了比尔哥罗德哈，我们在讲说是在鄂西的地方，然后他后来呢4月8号又回到战场，应该是在哈尔科夫第二大城这一个附近。一般有一个推论是说，你已经在前线打那么久，你需要一点点调养生息，可能需要一点时间。可是4月4号到4月8号重回战场，其实说坦白，都中间都在舟车劳顿，也没有认真的休息。所以现在，乌克兰他们帮忙推车，他们观察的点是这样，搞不好因为布查大屠杀也被发现说非常多，你怎么对平民，然后从后面这个相关的这个射击射杀，对不对？所以呢，现在他们的推论，乌军的推论就是说，搞不好刻意是要让这些人，反正你也没有办法再活着回去之后，
我们的证据就湮灭了，也没有人证了，有可能是这样子的一个推论吗？你是怎么样看相关的讯息？这个调动非常诡异，尤其是在这个相关的人打退堂鼓的念头油然而起的时候呢，却遭到了拒绝，这不是更符合了这个阴谋论的这样的一个传闻吗？好，刚刚其实贵雅你跟大家说到了这个在布查镇的亚布隆斯卡街发生的这个卫星空照图，其实就看得出端倪。从第一个地方你看到这个俄军的坦克现身在的这个亚布隆斯卡街在附近的时候，自行车其实已经靠近它，却浑然不觉。当时除了看到了卫星空照图，是美国的马萨尔他的一个这个卫星空照公司，纽时也经过特别去比对哦，马萨尔科技公司他去拍到之外，还有乌克兰自己的无人机也去拍到，所以是多方验证那个画面根本没有办法去造假。如果造假的话，怎么可能马萨尔科技公司的卫星空照图照出来这个旗帜往前走，然后同时那个空拍机也几乎拍得到同时间的这样的一个影像。然后你看到这个自行车往前的时候，没多久他在转角的时候就碰到了这个自行车旗帜要过弯的时候，就有俄军在那边，俄军的坦克一整辆一辆一辆的，你看到这个大萤幕我们旁边的一个镜面画面哦，你看到那个主干道是一排一排的，整一台一台的坦克，然后大圈圈左上角那个大圈圈就是坦克车，右边的小圈圈就是自行车骑士，他只要再往前走到那个十字路口，刚好进入那个坦克车的目标。我甚至怀疑，因为像这样的一个俄军的坦克，不管是 T72 还是 T80 或是 T 这个他们 T80 的系列这些坦克，他们都上面都有一些这个光学设备，然后都有这样的一个热显像仪，你根本就知道那个是什么东西。你的坦克车在炮塔这样子在转的时候，那个甚至你在瞄的时候，你根本就知道那个不是一个军事物体或者是装甲物体，就是一个人在骑单车，了不起骑的自行车有一些金属的这个东西都看得出来，不可能误判啦，对不对？所以你就直接开炮砰砰砰，而且塔炮塔上面其实还有这个大概12.75毫米的铜轴机枪在那个炮塔旁边或炮塔上面，上面都有机枪，你同时间的这个炮塔上面的士兵是不是也开着机枪，直接就把这个自行车骑士，你看俄军遭遇了这个一连串的炮击之后，接着骑士就身亡了。所以人家说大炮打小鸟，你是坦克打骑士，有没有搞错啊？所以这不是屠杀，那什么，请教你什么是屠杀？这个是手无寸铁的平民老百姓骑着脚踏车都要被你这样子大炮对打，而且可恶的不只是这样，后来被发现，你看到没有，在这个最下方一个门上面有放了一个这个手榴弹，我们一般在讲说像芭拉一样的东西，这个像鬼雷一样，它布置在门的最上面，这只有好莱坞电影的情节画面才看得到哦。它用板线绑住了 F1 手榴弹的插销，然后固定在门上，这代表什么？不知情的人，你们一推开，你有没有看到啊？这张图太小了，我用比较大的图给大家看，这个新二七部队军事杂谈这边有拍到，你看在这边他们的这个门上面，这个是手榴弹，然后这个是插销，有一个圈圈，你们看到，它的线半线绑住了，就在这个门这边，你们一推开，那是不是顺势会把这个圆圆的插销拉走，然后手榴弹就掉到地上嘛，就引爆，就直接引爆了，嘣，打开就爆了，对，打开就爆了，几秒钟后就爆了，你它的这个破片就会伤人，就会致人于死，那开门的民众就不晓得了，也可能是这个乌克兰的军队，不管军队，民众的可能性也很高啊，他回去拿东西，他回到他家里怎么办？所以你看他用这种方式说明了这个布查图夫有多么残忍。这个指挥官，陆军第六师独立模步化的这个机动化步兵旅欧莫别科夫中校，那这个家伙，他去年11月的时候还特别飞到了这个他们这个俄罗斯他们那个地方，接受他们东正教的这个牧师啊，他去做他的一个这个给他好像做一个祈祷仪式。2014年他也曾被这个俄罗斯的国防部长接受他的一个表扬，服役最英勇，可是却犯下这种战争罪。因为我刚刚讲到说，他们几乎有人知道说犯下了战争罪之后，打退堂鼓想要离职，却被俄罗斯当局警告不行，你们要不然就要用军法审判，硬是要把这个欧莫别科夫跟他的部队送到了战场。你看，从乌克兰北边拉到了乌克兰的东边，就是俄罗斯的西边，接下来要投入哈尔科夫，这一场战争啊，几乎是有去无回，像落包子打狗一样。那你欧莫别科夫，你跟你的部队的话，你几乎就是死路一条。那是不是要把人杀人灭口？然后到时候纽伦堡大审，类似那种战争罪的军事审判的时候，根本没死无对证吗？我觉得这个阴谋论更坐实了这样的一个他们的调动啊。我们休息一下，稍后来看哈，俄军部队他们残忍的一面之外，还有什么非常可悲的那一面？可悲到什么程度？他们到了这战场上面去拿什么？
拿睫毛膏，拿你那个指甲油，拿那个口红，拿那个唇蜜，他们到底有多穷？我们休息一下，稍后回来。哦，战场本来就是有来有往，有包括俄军被俘虏的，还有俄军被歼灭的。结果发现怎么样呢？发现他们身边搜出来的东西哈，我刚刚看了一下我的化妆包有什么哈，有一些唇蜜什么的。从俄军那边也发现就是有唇蜜啊、唇膏啊、指甲油等等的哈，非常不可思议。来，确定那个不是女兵？就是蛮诡异的啊！你一个大兵，你阿兵哥，你要涂口红是要干嘛？非常怪嘛哈。来，慧珍我请教哈，我们可以仔细来看这边呢。好，我们先看这一格。被俘虏俄军中尉的包包里面，除了贵重物品之外，还出现了女性的化妆品。哈，这边有睫毛膏啊。你上战场之前还要刷一下睫毛嘛，还要弄得很翘才能够上战场嘛？怎么可能？对。那我们往这边看，哈，这边是有一支俄军的军队，然后他被俘，就是埋伏歼灭了，哈。对。他们的行李有什么？哈，这一个很明显，这个是什么？平底锅啦。好，一个还没有开封的平底锅，你看到了什么？其实这很严重的问题是他们根本就已经是土匪烧杀掳掠。然后我另外一个想到一件事情是，这一些他们所掠夺来的人，这些人是单纯的把他的东西放在家里，然后人逃跑，还事实上他是把人杀了，然后再从他的身上去夺取这些东西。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你知道当他连你刚提到的口红那一些，那还不是最夸张，我最夸张看到还有女性的贴身衣物，我真是很不理解，你带人家女性的贴身衣物是要干嘛？这个是你要拿回去给你太太、你女朋友穿吗？你好意思吗？那如果说我是他的那个俄国大兵的老婆，我会问一句说：那请问这个原本的屋主、他的物主、他的这个女性人呢？说、不好意思，我们把他给杀了吗？所以我就觉得他们这些种种的行为根本就是泯灭人性，而且把它变成是一个战利品。他们这种战利品，现在是因为这一整团的人被歼灭掉，所以你才发现每个人好像去 shopping mall 一样 ，all you can take 就是你所有看到的东西，而且都不用付钱。但是不好意思，这些全部都是属于乌克兰无辜平民百姓的，你是没有资格拿的，你更没有资格把它像成战利品一样搜刮一空带回你自己的家乡。这还不是让人家觉得真的是非常无下限，最无下限是这个，他搜刮来之后，他还上网去拍卖。这好像是乌克兰足球队的一个衣服，他竟然还上网去拍卖，而且呢，他在下面竟然还标注，哦，这是我们从一个叫做布罗瓦里一个首都附近的村庄所夺来的战利品，你去抢人家家，你去烧杀掳掠，你还好意思说啊？你看我拿到了，然后这个人已经被我弄死了，所以我可以夺到他身上的这些东西吗？你到底是人还是禽兽？他还有很多，你看有一些，除了你看项链，我跟你讲哦，这项链，你知道他们说有的女孩子的那个就是遗体，她的耳朵是被扯掉的，因为她的项链、耳环这些是已经搞不好就已经在这里。所以我的意思是说，这些人完全没有把这个人命当人命，他眼里看到的其实就是战利品，就是物品，他甚至没有感受到人的存在、人的痛苦，他完全是没有感觉。但是这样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是。他们马利波，我们都知道，刚提到这几个地方，包括布查。事实上，在过去几次的战争，三四十天的战事里面，我们很少提到布查这个地方，因为它是属于小村庄。但大家都知道，马利波其实是打得非常非常非常严重的地方。现在大家都在担心马利波的战况以及它的一个人道危机，可能超乎我们想象。他们说到目前为止，马利波的他们那个市长出来说，他预估已经有5000名的平民是死亡的，其中包含210名学生。然后呢，他认为，因为这个俄罗斯大军已经从那个乌东地，已经从那个基辅这边撤退，他们预估3-4天之内可能就会到了乌东地区，所以他们的副总理才会说，尽快的有人赶快撤离乌东地区。现在预估还有16万人是在马利波这个相关的地方，所以这16万人到底是生是死，其实真的很值得全世界关注。布查的屠杀，我们看到的一些画面，更何况是马利波，显然一定是更加的可怕、更加的血腥的。还有呢，染血的战利品，你改动这些笨哈，重点是那上面沾满了血迹。我们休息一下，稍后来看，就是因为这样的恶行罄竹难书，所以呢，包括欧盟非常多的国家哈，他就驱逐了206位的俄罗斯的外交官。以及休息一下，我们还要看什么呢？我们来看。
普丁哈很缺兵啦哈，那缺到什么程度？之前是囚犯也 OK 嘛哈，现在他们要征人哈，之前是少年兵啊，18到27岁，今嘛哈吹误会啊哈，大概接近60岁以内的这一些哈所谓的爸爸军团，他们究竟脑袋想的是什么？休息一下，稍后回来。好，我们看哦，之前是说，因为布查事件，其实欧盟国家哦，真的就是活得非常大。他们本来停乌克兰就已经在停了，但是呢，因为你做了这样的事情，所以呢，加大了这个军援的力道。还可以看什么哈？我们看到是波兰的副总理，他同时是执政党哈的一个党魁，他叫卡陈斯基。他说什么呢？他说，如果美国要在波兰放核武器。我们也是开放的哦，放核武器他也 OK 哦，因为其实对波兰来讲哈，他们是觉得啊，我们的小隔壁哈，乌克兰在过去就俄罗斯了，所以他们当然会有那个危机意识哈。那我们再看看俄罗斯说什么啦哈，俄媒做出一些相关的回应啦哈，伊是讲啊，你哪贝安内维，我会考虑放在我一个哈最西边的一个叫做加里宁格勒州，好，我这边我也可以弄一个哈有核弹头的伊斯坎尔德的坎德尔的飞弹，那两边哈互相在这个呛虾啦，来正好怎么样来看？我觉得打仗打到讲核武就很像夫妻说离婚吵架讲离婚一样嘛，就是这是最后手段，还没有到这个地步嘛，对不对？就还没有到这个地步。其实你可以看到美国在这场战争中是非常非常节制的哦。五角大厦发言人科比除了今天讲说乌克兰一定会赢之外，他还有说。如果这场战争派美军早就赢了，可他们没有派，他们是不希望让这场战争走向极端化，就说其实大家都有在克制啦，就都是成年人了，动不动就说鱼死网破，好、哦、像是很幼稚的，懂吗？懂吗？还好你现在不是国民党了，你就可以笑他们了。对啊，就是你这一招隔山打牛蛮厉害的，好，都大人了，就跟不要再讲鱼死网破，好不好？这核弹意思就是鱼死网破嘛，可是美国其实是很有节制的。你仔细看哦，美国在做核弹的模拟测验的时候，也是哦，俄罗斯打过来一颗，他也只会打一颗；俄罗斯打军事设施，他也只打军事设施；俄罗斯如果打平民区，打一个他就打平民区，就是说他是完全是对应的，每一层对应就是大家都有机会弹劾嘛，不会鱼死网破。所以我觉得这纯属打嘴炮。但波兰现在呢，当然是很危机，希望美军尽量来。所以未来北约在这边的增军啊、哦，我认为是一定会发生的。然后甚至呢，美国有说有可能在那边建美军基地，好、哦。这件事情又是另外一个概念哦，因为呢，美国的国防部部长还有参谋联席会的主席米利在国会做听证会的时候就说，他们认为可以在这边建美军的永久军事基地，就跟日本一样，跟韩国一样，而且他还说一句，我认为我的邻国会很乐意帮我负担军费，哦，他的意思就是说跟日本一样啊，我在那边守卫日本，所以每年日本是给美军大量的钱的，所以说这件事情未来大格局会改变。可问题是哦，对于俄罗斯来说，我认为普丁现在根本不敢相信自己士兵能不能打。刚焕哥讲到重点哦，因为我捡到那个 TOS-1 的这个多管火箭是一回事，我捡到能发射又是另外一回事，对不对？为什么？因为多管火箭发射一轮就没，就要补充哎。可是现在看到的画面是乌克兰拿这个 TOS-1 多管火箭去打俄罗斯嘛，感觉子弹很多。但就是回到我上礼拜猜的嘛，你坦克里面都装这个所谓的别人的战利品，你怎么可能会有炮弹？结果真的啊，慧珍讲的这个画面，那个坦克打出来里面是平底锅啊，是女生内衣啊，是口红啊。那我就问很简单问题，坦克里面炸弹跑哪里去了？丢马路上。丢马路上嘛。所以我们不是看乌克兰捡一大堆，真的捡一大堆那种弹药，然后弹药都在旁边。我那时候就觉得怪，你没有道理要把它拿下来去摆嘛。